这位东家的鱼塘每年都要挖一次，直到遇到我，现在3年挖一次。3年前，我给这位老板第一次挖这个鱼塘，我被他挖鱼塘的思路整得有点懵。他的思路就是挖鱼塘底下的泥巴往堤坝旁边堆就行。你们说这个稀泥巴怎么可能堆得住？一装水那不就流回去了吗？难怪每年都要挖一次。直到我给他介绍了这个金包银的方法，一开始他的眼神中透露出3分你这是在耍我吧的讥讽，3分这方法听起来就不靠谱的不屑，还有4分这玩意儿能行吗的不可理解。这稀泥巴得等到猴年马月才能干透。不过在我那双闪烁着智慧与真诚光芒的眼神的注视下，他终究还是决定信我这一回。一开始他这个鱼塘堤坝又窄，鱼塘的泥巴又深。3年前我首次运用此法为他的鱼塘带来了显著的改善，堤坝得以加宽加固，鱼塘的泥巴得到清理，水质与深度均有所提升。3年过去了，养鱼苗带来的丰厚收益让他再次拿起了电话打给我，希望我能继续用此法修复坍塌的堤坝，顺便清理一下鱼塘的泥巴。来了之后，我和东家也不需要过多的交流，他懂我，我也懂他，要怎么做不用多说。我深知他的鱼塘四周空间有限，无法直接堆放泥巴，开进鱼塘直接在堤坝上面挖个眼。像这种鱼塘四周没有堆放泥巴的地方，唯一的方法就是挖眼，利用有限的地方堆下更多的泥巴，挖的干土刚好就可以修整堤坝垮掉的坡。你看这样不比直接堆旁边要强要稳当，既清理了泥巴又加宽修整了堤坝，一举两得。泥巴全部堆满之后，我们挖点泥巴给坡上也搞点，给它浮一浮，因为泥巴长时间与鱼粪混合在一起，干了之后会很硬，我给它浮在上面就相当于是打了混凝土，这效果就非常的棒。外面一圈堤坝搞完，这里面长了一些杂草树木，东家要求清理掉，我们把这些杂草树清一清，给它打堆，然后给它堆到这外面来，当做一个挡泥点挡在外面，到时候能堆些泥巴。杂草树木清理完，上面有点空地方，也给它堆点泥巴上去。鱼塘的泥巴不是很多，我们直接堆就行啊，不用再搞七搞八了，浪费时间。这边能够堆泥巴的地方全部给它堆满了，然后我们又开到另一边来。这一边的堤坝比较窄，垮得比较严重，同样的我们也是给它金包银，挖里面的干土给它搞出来啊，拍一拍，这样一个堆泥坑就做好了。你看鱼塘四周就这么一圈搞过来，这鱼塘的泥巴要吃多少？这时候大家肯定会想，为什么不挖底下的硬的来做？因为这个鱼塘是养鱼苗的，它这个泥巴深了，鱼苗不怎么长，所以在清理泥巴的时候，东家还再三嘱咐我，一定不要把硬的挖了。OK， 这边都堆满了，都在往外面流。我们把坡拍一拍，下面这个鱼塘挖完，上面还有一个鱼塘，上面的鱼塘是另一位东家的，也是经过这位鱼塘的东家介绍，去年我给他也是用了这个金包银的方法。当时因为上面的鱼塘泥巴太多了，为了能够把泥巴彻底的清理干净，当时那个金包银做的比较宽，堤坝底下又比较湿，堆的泥巴比较多，整个堤坝都挤动了。这1年过去了，基本上都干了，今天来呢顺便给它重新修整一下。当时这个鱼塘啊，我一铲下去都没有底，你看现在泥巴只有牙齿那么深。这边的任务就比较简单，用金包银做的堤坝，里面堆的泥巴已经是完全干了。现在我们就把垮掉的坡削一削，连同底下不干不湿的泥巴挖起来，给它堆到上面去弄平整，顺带着把它的坡给它修一修，搞漂亮。我选择侧方位修坡，如此一次性完成，侧方位轻拍整理摩挲抹匀，使其光滑漂亮，就这么一次性的给它做过来。做到这个缺口这里我们留着先不弄了，等一下还要从这里原路返回出去。这里面的坡同样的给它修一修，只要边上有堆泥巴的地方，我们都尽量的给它堆点上去。这一边也是一样啊，同样把下面垮的地方给它拢起来，给它浮一浮，浮上去。OK 啊，这边也搞好了，四周的坡全部给它修好之后，鱼塘四周再问一下东家有没有可以堆泥巴的地方，能堆上去就尽量的给它堆点，毕竟挖机来一次不容易，争取一次性啊给它搞到位。最后塘底都给它扫一扫，弄平整，因为是养鱼苗的啊，不比养鱼啊，塘底要平一点。
你看这经过2次修复的鱼塘就是漂亮很多。刚准备从这个堤坝上面爬过去，没想到啊还挖出一条黄鳝。东家说啊，到时候配个鸡一起炖了。最后一边修复缺口，一边把挖机原路开出去。今天的鱼塘我们就搞完了，搞完收工，我们下期见。就很棒。